看一下是那个，女儿咳嗽啊，咳嗽，我看到有个人拿了一个，很大的一个锤子啊，好像充气锤子或者很大个锤子啊，砸下去一下子，嘣，那边共振一下就从那胸脯那边共振一下子，嘣，那边共振一下子嘣，那边共振一下子嘣，那边共振一下子那个嘣，共振一下子像那个锤子的人好像是一个，好像是一个，类似什么？类似动画片，或者类似我们小时候叫木偶戏木偶系列的嘣砸一下子，把那个共振一下子，砸一下子，共振一下子，砸一下子，共振一下子，砸一下子，共振一下子。这个好像是那个半夜鸡叫里边的半夜鸡叫里边的半夜鸡叫里边的，好像人家又新的发现了有的新的变节目了新的内容了这个就嘣这边敲一下子，这边鸡就叫了，那个嘣这边砸一下子，那么就鸡就叫了，这边砸一下子，那边鸡就叫了这边砸一下子，鸡就叫了，这边砸一下子，那鸡就叫了，砸的好像是一个气锤，气锤，砸下去好像一个气锤，是一个气锤锤子是气锤砸的砸一下子，那边一个气锤，这边砸一下子砸的是气锤，然后呢那个地方就发生共振了，就咳嗽了，砸一下子，那边一个气锤，砸一下子，那个气锤，砸一下子，那个气锤，曾经呢，那个四川呢，工艺，美术院他们编造了几大经典的谎话几大经典的谎话，把那个半夜鸡叫跟那个鸡叫一下子，跟鸡叫一下子，跟砸一下子，鸡叫一下子，跟砸一下子，鸡叫一下子，把那个半夜鸡叫然后呢，还有把那个把那个刘文才，把刘文才，还有那个白毛女这一类的，都雕刻成了一个作品了，雕刻成了一个作品了，雕刻出了一个作品。关键问题，作品雕刻出来以后，还到全世界去展览，最后发现这个历史是假的，这个的他不但没有羞愧的意识，或者把它销毁掉，或者把它处理掉，或者忏悔道歉的心理，还在夸夸其谈。这么多年过去了，还作为一个展品在那边，还作为一个展品在那边然后人家说气不过一处来气不过一处来。气不过一处来很生气人家气的说气不打一处来气不打一处来，那么气不打一处来，就拿了一个充气的锤子拿了一个充气的锤子，气不打一处来气打一处来，气不打一处来就生气嘛的，这边一敲那边就咳，那边一敲就咳嗽一咳。一敲就咳嗽这边一敲，气刚才那边就咳嗽，气那边就咳嗽，气要咳嗽，要气那边就咳嗽，这边敲了又那边就咳嗽，这边敲了那边就咳嗽，人家做出来一个作品呢，首先保证呢，同历史事实要符合，要真实不能瞎编，首先要真实你如果那个历史搞错了，那你再好的作品也得马上销毁掉因为最基本的元素就错了最基本的元素就错了基本的元素都错了基本的元素都错了像中国这样像共产党领导说的从来不认错的那就王明就气的就不打一处来气不打一处来，把
打一出来啊，人家说的气不打一出来啊，气不打一出来啊，那就引起了那个咳嗽了啊，引起了咳嗽了，因为那个理解大概他敲啊，打锤子在敲啊，敲了一个人家就咳嗽了啊，还有别的例子啊，嘎嘎嘎嘎嘎嘎啊，知道了啊，那作品呢一定要同历史事实符合。如果同历史是不符合的话，你画的再好，做的再高，投资再大，也都把它销毁掉啊！这基本元素都搞出了吧？基本元素都搞出了吧？基本元素啊，好明白了明白了，好，明白了，好，那知道了。这个作品不需要，首先要保证真实首先要保持真实，然后再怎么艺术创作之类的。如果你在作品上发现那个历史事实错了，那马上就销毁，不能再继续下去了是这么个情况知道了，好知道了，再见再见。